是上面点不见了，点不见自己家。十，这个十应该不是折痕，因为它好多次十都长这样子，抖了一下。啊，一般不会这么抖，可能他是习惯，所以他是故意的。我说的是这一块。好，巨石磨。这边虽然锋利，可是要圆劲，圆劲啊，比喻可能不要太侧。敲上去，下来，翻上去，大圈圈，小圈圈，再翻上去，粗细弹性，点，这是魔塔日，这个日写的很特别，广魔塔，这个点不用太小，上面是因为。残掉、直破掉，这个都折，这个是饱满的，然后带起来。啊，那这个字是要做表现，所以它写的非常的重，那就不要客气，重重重。那重，但是未必写大哦，像这都很短，这都很短，但是很重。言也是重，虽然比上面那个字略逊一筹，但是它还是重，这有弧度。这有弧度，起来以后是圆的。席这里有点残，不过应该也是绕动加粗弹起来变细，就那个提按轻重要把它写出来。水哦，难得最后一个字没有用挤的哈，这字算是比较大的，留比较大的空间给它写水。穗跟那个成果的成很像啊，只是多上面那个不太一样。